怎么了？换个电池吧，什么破手机，电池一点也不耐用。电池不耐用是吧？你团购下单的吗？下单了。明星环的那个是吧？下单的。是。哦，我现在给你修啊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等会儿他过来吧，我先去买点东西。好的，好的。同城客户带着2021年首发购入的 iPhone 13到店。据客户描述，这部手机当时入手花费6000多元，至今已使用4年有余。让人意外的是，这部手机日常使用依旧丝滑流畅，毫无卡顿，唯独电池成了最大困扰。充满电称不过半天就自动关机，检测后发现电池健康仅剩76%。客户刷抖音时刷到我们的换电池视频，认可我们维修的细致专业，当即在视频左下角团购了零循环高容量电池券，趁空闲到店更换。这款电池能有效规避降压锁容的弊端，更换后可正常查看电池健康，手机续航体验直接拉满。维修过程中，我们会彻底清理机身老化的防水胶和内部积尘，重新贴上新防水胶，精准恢复手机原有的气密性，保障使用体验。如果你的手机也有电池不耐用、健康度偏低的问题，不妨直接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根据定位选择就近门店，全程面对面透明维修，让你修得安心，用得放心。怎么了？换个电池吧，什么破手机，电池一点也不耐用。电池不耐用是吧？你团购下单的吗？下单了。明星环的那个是吧？下单的。是。哦，我现在给你修啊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等会儿他过来吧，我先去买点东西。好的，好的。同城客户带着2021年首发购入的 iPhone 13到店。据客户描述，这部手机当时入手花费6000多元，至今已使用4年有余。让人意外的是，这部手机日常使用依旧丝滑流畅，毫无卡顿，唯独电池成了最大困扰。充满电称不过半天就自动关机，检测后发现电池健康仅剩76%。客户刷抖音时刷到我们的换电池视频，认可我们维修的细致专业，当即在视频左下角团购了零循环高容量电池券，趁空闲到店更换。这款电池能有效规避降压锁容的弊端，更换后可正常查看电池健康，手机续航体验直接拉满。维修过程中，我们会彻底清理机身老化的防水胶和内部积尘，重新贴上新防水胶，精准恢复手机原有的气密性，保障使用体验。如果你的手机也有电池不耐用、健康度偏低的问题，不妨直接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根据定位选择就近门店，全程面对面透明维修，让你修得安心，用得放心。怎么了？换个电池吧，什么破手机，电池一点也不耐用。电池不耐用是吧？你团购下单的吗？下单了。明星环的那个是吧？下单的。是。哦，我现在给你修啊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等会儿他过来吧，我先去买点东西。好的，好的。同城客户带着2021年首发购入的 iPhone 13到店。
据客户描述，这部手机当时入手花费6000多元，至今已使用4年有余。让人意外的是，这部手机日常使用依旧丝滑流畅，毫无卡顿，唯独电池成了最大困扰。充满电称不过半天就自动关机，检测后发现电池健康仅剩76%。客户刷抖音时刷到我们的换电池视频，认可我们维修的细致专业，当即在视频左下角团购了零循环高容量电池券，趁空闲到店更换。这款电池能有效规避降压锁容的弊端，更换后可正常查看电池健康，手机续航体验直接拉满。维修过程中，我们会彻底清理机身老化的防水胶和内部积尘，重新贴上新防水胶，精准恢复手机原有的气密性，保障使用体验。如果你的手机也有电池不耐用、健康度偏低的问题，不妨直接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根据定位选择就近门店，全程面对面透明维修，让你修得安心，用得放心。怎么了？换个电池吧，什么破手机，电池一点也不耐用。电池不耐用是吧？你团购下单的吗？下单了。零循环的那个是吧？下单的。是。哦，我现在给你修啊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啊。等会儿他过来吧，我先去买点东西。好的，好的。同城客户带着2021年首发购入的 iPhone 13到店。据客户描述，这部手机当时入手花费6000多元，至今已使用4年有余。让人意外的是，这部手机日常使用依旧丝滑流畅，毫无卡顿，唯独电池成了最大困扰。充满电称不过半天就自动关机，检测后发现电池健康仅剩76%。客户刷抖音时刷到我们的换电池视频，认可我们维修的细致专业，当即在视频左下角团购了零循环高容量电池券，趁空闲到店更换。这款电池能有效规避降压锁容的弊端，更换后可正常查看电池健康，手机续航体验直接拉满。维修过程中，我们会彻底清理机身老化的防水胶和内部积尘，重新贴上新防水胶，精准恢复手机原有的气密性，保障使用体验。如果你的手机也有电池不耐用、健康度偏低的问题，不妨直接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下单，根据定位选择就近门店，全程面对面透明维修，让你修得安心，用得放心。